环视了。呀比，大家好，我是徐薇老师，来学客家话喽。第一句话，你喜欢看什么报纸呢？你好看乜嘅报纸？报纸就是报纸，哎，很简单哦。你好就是你喜好，你喜欢看，最简单的就是看。你好看乜嘅就是什么？报纸呢？好，他回答说：“哦，我好看英文报，我喜欢看英文报纸。哎呀，英文程度好，做得学英文。学就是学，英文就是英文。哎呀，徐薇老师的专长了。我好看英文报，做得学英文，哎，可以学英文哦。你嘞？那你呢？你要反问人家啊。他说：我好看中文报，哎，我喜欢看中文的报纸，比较不累哦。特别是体育新闻，特别就是特别，黑就是是，特别是体育，哎，就是体育的新闻哦。哎呀，他喜欢看体育的咯。好，我们来看特别来宾讲客家话给你听哦。你好看乜嘅報紙呢？我好看英文報你呢？我好看中文報，特別係體育新聞。安尼哦。嘿耶！好，最後考試咯。徐薇老師問你：你好看乜嘅報紙？你可以回答我什麼呢？我唔看報紙，我不看報紙，那糟糕了，就沒有辦法得到消息了。今天學到這了，安子 say 拜拜。